美国出兵掠到马杜罗了后，就随要求委内瑞拉临时领导人爱和美国摕到石油，还有其他主权协助因中建。台股今开盘虽冲破3万点，最后收伫咧31105点，去755点，那成交价是有史以来第二多。各项卫生局心理卫生中心进前执行秘书性侵辅导个案小女，就机关要求相关官员拢爱送警方处调查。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月7号AM新闻，我是嘉豪。先来看咱今仔日的台股，讲到台股今仔开盘虽冲破3万点，最后是收伫咧31105点，是起755点，成交的金额呢是7658亿，是有史以来第二多。那讲到这台积电呢是收伫咧1670块，起85块。不过一寡非 AI 的概念股，大约超过700间，今仔日的股票拢是落嘅。那财政部的政务处长黄清华就表示，个案基金会尊重这市场机制，袂压价台股。那退场进程呢，也袂卖股。最高台北股市开盘时阵29779点，无到1点钟就随起到3万点，盘中上悬是30339点，小秒收伫30105点，去755点，成交金额差不多7658亿。创史上第二大，台股大起主要是因为宽达股台积电开盘1630，盘中上悬1695，上秒收伫1670，去85块，市值超过43.3兆。今年呢，这个台积电的资本支出呢，渴望再度的大幅调升。1月15号因为是台积电的一个法说会，所以股价呢是先上涨来做反应。最五主要亚洲股市像日股、韩股拢收红，台股多头的气势是更加挡袂牢。这边起的包括台积电、鸿海、台积电、联发科等 AI 概念股。统计最五有251间起，其中23间起停，下盘是有749间，其中有4间半停。因为国安基金已经护盘超过9个月，后礼拜一要开例会，市场直咧关心国安基金会继续护盘，还是退场？退场前都没有。什么时候退场？退场就要看委员会来决议。我们退场也不会说1天2天就卖掉了，我们要看市场的。好的，分析师认为国安基金若是退场，是不是互市场猜测，或者是担心起罪回档，拢爱考虑。因若美国掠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翁阿某的代志，大概就看股市是不是有影响。因为委内瑞拉它在全球供应链的权重很有限，目前的这个事件除非就是说还有后续，要不然的话就是说引发这种系统性的这种股市的震荡机会是相对比较低的。专家认为，地缘政治会影响股市的波动，也股袂改变趋势。台股基本面也是有动，过来 AI 宽达股敢会继续起，或者是会出现 AI 水波化的温忧，拢是影响股市的变数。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立委陈玉珍提出离岛建设条例修正草案，因为交付协商已经1个月冷冻期，上近这个礼拜就会三读通过。所以因为这草案内面呢包含着增加金门、马祖等离岛会当设自由贸易示范区，甲这离岛的重大建设协定的宽限改做是地方来做决定。和民间团体就积极讲，这就是要为着来推动一国两制试验区，为金门抑个厦门这金厦大桥来铺路。我希望在大陆的同胞也可以跟我们享受到一样的民主跟自由。金门北山播音墙，放送出名的艺人邓丽君的声音，象征性甲远远看去都看会到的中国厦门话声，战地气氛已经豆豆提起。加上地缘的关系，金门离差不多2公里的厦门正在咧来去。为了促进离岛的发展，国民党立委陈玉珍提出离岛建设条例修正草案，上近1礼拜可能就会三读通过。不过，民进党团批评讲，安尼恐惊会造成国安的疑虑。尤其是金门陈玉珍委员的选区变成福建省的经济特区，以这个方式在经济上渗透台湾，在军事上威胁台湾。那也立委提案修正的离岛建设条例，其中上大的争议点就是第18条之一，增订金门、马祖等等离岛会当设置自由贸易示范区。那设置甲管理的办法是授权予离岛的县政府依自治条例来定。
电导去互民间团体质疑讲，这有替中国生产地可能性，甚至是为着推动一国两制试验区来铺路。面对中国大陆民进党永远没有解放，只会说渗透啊。中国大陆它就存在那里，它的经济行为就是在那里，它跟我们的距离就是这么近，很多事情就应该要去面对，要去解决。提案的第3条、第7甲第7条之1条文修正，是有关离岛重大建设投资计划的定义。若是涉及土地区分的变更，分作中央甲地方的层级，而且保障地方政府会当就涉及都市计划农业区等变更做会当建筑的用地，另外定开发规划的方式。民间团体质疑讲，家离岛重大建设核定宽限，该由地方来决定，恐惊是要替起造金的大桥来解套。离岛地区虽然有它的特殊状况，但是它还是整个中华民国的整体的一环，所以不可能单独的为金门、马祖或者是澎湖开一个破口。陆委会回应讲，两岸之间的人员、货物，甚至是金融的来去，拢应该伫咧两岸关系条例之下来处理。嘛讲到2013年，行政院要推动自由经济示范区特别条例草案，离岛嘛有下用。不过因为争议伤大，2016年就结束推动，相关的经验会当摕来做参考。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南韩总统李在明访问中国来到第2天啊，就是要喊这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见面。南韩总统是6年后搁再访问中国，双方要针对着这经贸、区域安全、文化交流等议题来交换意见，要签合作备忘录。因来讲到这台海议题呢，李在明是向媒体来表示尊重一中原则。甲规场超过400中韩企业家致意，南韩总统李在明访中行程第2天，再去出席韩中商务论坛，主要要扩大两国经济合作。 한중 양국은 지리적인 인접성이나 역사적 유대 속에서 문화적 가치를 공유하고 있습니다. 또 인공지능이라는 미래 기술을 통해서 새로운 차원의 협력도 가능하고 또 함께 해야 합니다. 6年走南韩总统访问中国，包括三千会长李在镕等南韩4大集团代表拢做伙出席。李在明阁以港海共航譬如中韩两国，透过产业供应链促进双方发展。而且李在明是2个月来第2届会晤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行前接受中国官媒央视访问时阵，李在明就搁再声明尊重一中政策。 우리는 당연히 중국의 가장 큰 현안이라고 할 수 있는 대만 문제에 있어서 하나의 중국을 존중한다는 입장은 변함이 없다라고 생각합니다. 期待在2国元首战略引领下，此次访问为推动中韩战略合作伙伴关系进一步向前发展发挥积极作用。但外交部回应，李在明讲法是韩国本来的立场无牵涉到政策改变，还是调整。国安团队研判，中国可能借由解除禁韩令，承诺中国官方客去韩国的策略，由南韩想要弱化美日韩加印太民主同盟。 伫中韩元首会面，也甲美国攻击逮捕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的时阵，北韩中央通讯社报道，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前往生产战术导弹的军工厂视察，佮下令大幅提升产能，嘛亲身督导军方试射2粒极音速飞弹，讲是为了显示核子合作的必要性。 북핵 문제는 더 이상 논의하지 마라. 비핵화 부분은 절대 불가라는 일종의 한국과 중국에게 동시에 던지는 메시지가 담겨 있다. 南韩学者分析，这是北韩向中韩发出警告，嘛展现北韩坚定发展核武的决心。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进前中国伫咧军演的时阵，海委会主委关碧玲访白宫参加这海巡署官员的退休餐会。海巡署长张忠良今日就表示，这是伊建议照常举办，是因为中共的海警船也佮有中共的军舰，12月30暗时6点就离开咱的限制水域啊。署长是强调讲，这个餐会是公务行程，迄讲无食酒唱歌，一切拢是符合政府的规定。 第一日，中国军方连续2天发动伟大军演，紧张的时刻，海委会主委关碧玲却是逼出甲几啊个海巡的高层自产的争议。虽然事后关碧玲有回失礼，伊讲迄天举办的是小别餐会，无遂取消这个安排，造成媒体负面的形象，感觉真失礼。有任何的批评，拢愿意接受。经过整体评估，而且所有的海警船跟军舰在30号军演的当天。
6点钟都已经离开我们的限制水域，所以我们在晚上的9点半就建议主委说，我们的会议是可以照常进行的，没有问题。张忠良强调讲，是伊建议会当照常来举办，嘛背回讲迄天并无食酒，嘛无唱歌，参会是用主委特指会来付的，符合政府相关的规定。海协所有的情形拢伫咧海巡甲国军的掌控当中。当天的这一个参会当中，它是公务行程的一部分，当天并没有很多媒体说的这个饮宴、喝酒、唱歌之类的。参宴的部分是由主委的那个特制会来指引，那这是符合政府相关的规定。张忠良进一步表示，从2022年开始到这届的军演，海巡署应对中国7届的军演，呼吁民众都要相信海巡、相信国军，有能力会当处理附近海峡军事行动甲普实的侵扰。记者综合报道。今年度的中央政府总预算案，还佫伫咧立法院还未审查。国防部表示讲，包含着远程精准火力打击系统、汽车飞弹系统等等，恐惊影响到这国防备战。那民进党的立委是呼吁在野党，唔通互国际认为讲咱台湾无愿意备战。关系国家今年正式推动的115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今年到即马还未付费审查，面对地震威胁，尤其最近中央伟大军演，国防部烦恼，预算因前都来影响建军备战，也可能影响国家安全。年度预算里面，有很多跟我们这个嚇阻不对称作战啦，嚇阻敌军啦，这个保护这个战士的各装啊，还有照顾官兵都有关。希望大院都能够把我们的预算排入委员会。国防部向立法院发声，若预算案无通过，按算有71%无法度按原时间执行，影响毋但是资源规划分配，也可安怎向国际社会传达自我防卫决心，加展现协助战力的重要信号。看到世界的媒体会讲说，台湾是不是没有办法坚决地表达出他抵抗侵略的决心？这一次的这个演习当中，我们也很及时的说明我们应对的这个措施。预算部分，我想我们也会适时的向全世界跟我们的社会说明，国防部是很负责任的，提出年度及特别预算，因应敌情，增加我们的战力。国民党立委李干修指，执政党卖政治化声，需要集体对话，强调若行政单位愿意沟通提出说明，无论是延长性支出，或者是已经得到利益同意的行政计划，拢有法官预期会处理，认为问题无伫制度，是伫态度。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公告修正政府采购法，要取消现有的规定，就是讲第一届公开招标尚无3间合格厂商投标，才会当开标这个限制。就调野立委是认为讲，若做安尼落去改呢，会增加这变规变怪空间。不过工程会是认为讲，即摆的资讯拢真公开，围标的机会较无可能啊。公部门伫采购时阵，定咧发生流标甲背标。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公告修正政府采购法，包括取消爱3间合格厂商才当开标的限制，全部简化做上有地标，强化厂商甲分包商权益，抑个修改停权制度4大重点。最后，立法院交通委员会接受调野立委质询，所有的采购都公告在政府的电子采购网上面，跟以前是完全不一样，不会有重复以前那种会让厂商来胁迫其他厂商来围标的情形。有立委质疑行政院公告草案，未取消即卖第一遍公开招标，至少爱3间合格厂商投标才能开标的限制，恐惊会增加备案。但金德解释讲，即卖资讯公开，电子领标率有到99.05%，厂商无啥可能会当围标。即卖一年公开招标案件，有7成是因为无够3间厂商的条件流标。若是取消这个限制，就当减少找人来盗押，抑个假投标的无必要现象。因为它还是有基本资格或是它的履约能力的限制嘛。对。那在我们的这个决标方法上面，还有一种就是合格以后，它才能进入到最低标，所以不会说因为取消3家，只要任何一家来都一定得标。立委也讲，进前政府军火采购案，得标厂商有包括煤炭业者甲地销商，质疑采购法可能有缺失。对此，工程会讲，相关议题牵涉到公司法，未对企业的贸易项目做限制。因我希望政府采购机关应该更加强调投标厂商所需要的专业。我们希望机关呢，在采购的评分上，
或者是合约的要求上，必须如果是专业采购，那必须增加这个投标厂商的专业的时机啦。江定辉强调，依照政府采购法，机关会让搁再要求履约的实际绩效，以后可能会增加指引，函文和相关机关，确保审批个案符合条件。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高雄，想袂到这高雄的卫生局心理卫生中心进前的执行秘书何建中性侵这辅导个案小女，这国民党的民意代表呢，今日开记者会，要求市政府甲相关的官员送政风处调查。那卫生局再去表示讲呢，侦办期间保密是为着保护被害人，因为继续来检讨强化社会安全网。民代坐一排手提标记牌，高雄标处卫生局心卫中心前执行秘书何建中利用职权查立管辅导小女个资，涉嫌诱骗性侵案件。国民党民代初五开记者会，要求全面检讨社会安全网破卡，并点名卫生局长王志忠爱下台负责。不只是社会安全网漏洞，连治安的洞漏得更大，完全都没有开过记者会出来道歉，也没有说明哦。市府的社安网。破洞了，导致孩子被公务人员利用职权来伤害。我想市长身为高雄市的大家长，应该要有责任出来面对受害者，面对市民朋友。民代认为卫生局管理不周，应将相关官员移送政风处调查，并质疑性侵案的消息封锁半冬才曝光，敢是有人渎职或者是包庇？对此，卫生局长王志忠会再回应，涉案人拢已经定处，无现讲是要保护被害少女。何源跟他太太分别在卫生局被记2个大过免职，在社会局也被记2个大过免职。此外，何源因为涉及到违反儿少权法，也被处以最高60万的罚款。这个部分也是要打破一个迷思，不是职权越高，他就可以理所当然的去获取这些的名单，因为如果不是他的职务内容，他就不应该有这样子的一个权限。妇女团体认为，政府甲相关机构应全面检讨个案查看宽限。高市府表示，后续会为制度、管理苛刻等方面落实矫正，并委托外部治安专家调查，强化个资甲降低个资漏泄风险。针对个案，嘛继续配合司法调查，检讨保护机制。公司新闻单访问柯正俊高雄报道。大人大种啊，共款爱有运动家的精神。昨昏呢，由台北市区冰协会主办的甲一杯曲棍球全国联赛，一个乌队队员伫咧烧钱球的时阵，甲对方杀好倒，甚至出手甲搏，互拍的是伫国中生，家长已经带囡仔去验伤要甲告啊。若出手拍人的是一个28岁查甫人，伊是体育的国家选手，即摆协会要甲伊停权处分规4人。比赛比较长热，白队的球员向同甲人演滑倒，伊家己嘛跌咧跋倒，跌伫咧对手的分数顶，搁甲乌队球员的头壳大力伫甲整。头的后裤甲颔棍啊等等的所在，连续去互整5拳。裁判甲走动了后，伊才总算停落来。不过红牌球员敢若是国中生尔，分数顶的伤，互在场的亲人看到真唔甘，已经带囡仔去验伤，报案提告伤害。当下发生的时候，我们全部都很错愕啊！我就去前面质问对方，对方就说：“你们怕打架就不要来打球啊！”那他们的态度其实是很过分的。那当下其实他已经气到一句话都讲不出来。比赛开始才8分钟，就引起冲突。第51届甲日杯曲棍球全国联赛，测试伫新北市中和运动中心举行。迄当阵的比赛是属于混合年龄组，高中生组乌队，社会人士组白队，两队要来拼冠军。不过白队明明就领先2分，是安怎又搁气噗噗起骹动手呢？而且这个动手28岁姓黄的查甫人，是一个体育的国手，还搁兼做裁判。不过伫结果进前也无回应。他只有回应我一句话，就是他认为说，比赛推挤太多。那像昨天的情况，很明显就已经是针对人，完全是逾越了这个规则，所以我们会很慎重的针对这个部分，我们就召开了裁判委员会。就算曲棍球运动过程当中难免会相卡，不过专案经过主办单位台北市区兵协会审议，认定是挑釁攻击，违反比赛安全的规则。法医暂时停权，禁止参加协会举办的比赛。然后台北市体育局回应讲，伊并无官方裁判甲教练的资格，这一届活动是民间家己举办的，目前敢会当继续追踪。记者综合报道。
无水通用就无多做代志。来看台中部防有800户居民，顶礼拜六开始呢是抱怨无顾停水，民众已经通报自来水公司，毋过拢无派人来修理。因那自来水公司是讲，因为早暗温差真大，当地真侪所在拢逼讲，而且厂商呢无清楚今年的规定，有去牵着处理的时间。目前有派人去创啊，按算半暝就处理好势。碗盘无水通洗，便所的马桶也无水通冲。台中市雾峰区复兴六街附近的徛街，自初三开始无预警停水。自来水公司随时来设临时供水站，不过有一寡水已经互人渗了啊，是无水的人摕水桶四过找水，甚至开钱买。拜六开始停啊。哦，敢知影啥原因？唔知，我唔知咧。都无水啊，就想无用放热水啊，上便所无人冲啊。我拢唔知啊，我都用水塔，我嘛唔知讲水无来啊。结果即摆无水啊。2粒水塔用了，我无水啊。路一直有水冒出，点仔加路拢逼开，民众讲早着通报自来水公司，不过到即马拢也未修好。水公司讲，初三停水原因是新生路一支225公里的管线，因为最近天气有时寒有时冷，所以逼讲影响户数差不多800户，随时停水修理。这个的供水站叫厂商赶紧修理。今年的时候，针对于土石方的运送有新的一个规定，然后那个厂商针对于这个作业流程比较不是很清楚，公司也有跟厂商都在协调之中。那也请厂商今天大概4点的时候会进场去做修缮，5月之前我们会把它修好。自来水公司强调，施工厂商因为对今年土石粉运送新规定的流程无啥清楚，小延前了，已经要求厂商赶紧抢修，应该伫咧初5暗会修理好势，恢复供水。记者综合报道。咱先来看一个国际新闻，讲到这美国出兵甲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抓起来了后，这总统川就讲委内瑞拉是美国伫咧主导，也要求因的临时领导人罗德里吉斯呢，爱互美国全面来建立，提因的石油也有资源协助因中建。那流亡去到西班牙反对派领袖贡萨雷斯是抛出影片，强调家己是顶一届大选胜选的总统，也认为着爱推动这民主甲这政治翻放出来。Yes, we're in charge. Have you spoken with her? We're in charge. 当记者询问委内瑞拉即马向做主，川普讲出有争议的回答，伊就是美国讲准算。美国的临时领导人副总统兼石油部长罗德里格斯面对川普讲无配合会有效果这个威胁，切实表示希望会当建立平衡而且互相尊重的关系。不过川普直接要求美国短期内对美国完全开放，互美国帮助重建委内瑞拉。Venezuela right now is a dead country. We have to bring it back. And so we're going to have the big oil companies go in. They're going to fix the infrastructure. They're going to invest money. 那安尼，川普嘛对拉丁美洲的其他国家强硬表态，点名哥伦比亚总统佩佐阿互制度未毒，佮讲这种恶质的行为已经挡袂久啊。嘛讲美国一直拢准备好出兵协助墨西哥扫毒扫污。伫委内瑞拉境内有几落千个马杜罗的支持者，测试走上街头，拒绝变做美国的后花园，要求随释放马杜罗。libres y soberanos. Donald Trump no se va a quedar con nuestro petróleo. Rubio no nos va a gobernar. 目前流亡西班牙的反对派领袖贡萨雷斯，大家认同伊是委内瑞拉2024年7月总统大选合法胜选人。伊测试发布一段影片，讲是委内瑞拉的总统甲三军统帅，呼吁军方甲执法机关尊重顶一届选举所展现的人民意志。伊阁讲，马杜罗落台是国家真重要的转机，不过民主转型还有正一代志爱做。首先是无条件释放所有的政治犯，嘛呼吁全国团结，追求真相、正义甲和解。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去互美国抓起来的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因翁仔某呢，伫咧台湾时间7日透早，以涉嫌毒品走私定罪，伫咧纽约出庭。美国总统川普时就表示讲，若准这委内瑞拉副总统，也就是目前的临时领导人，无要甲美国合作，这效果会真惨。美国国务卿鲁比奥是强调，美军这届行动毋是对委内瑞拉开战，所以无需要经过国会同意。对画面当看到，伫真侪位美国毒品查缉人员的介护之下，委内瑞拉的总统
马杜罗翁仔某初三暗时从亚介到美国纽约曼哈顿的机场，落飞机了后，马杜罗甲因某的目睭眼拢互摕落来。即摆按算伫当地时间初5中昼12点，台湾时间初6的半暝1点，马杜罗翁仔某会因为美国指控走私毒品等等的罪名来出庭。委内瑞拉最高法院任命因的副总统兼职邮部长丹尼西·罗德里吉斯做临时的领导人。美国总统川普初时公开强调，美国愿意甲马杜罗政府其他官员合作，希望美国会当投资委内瑞拉的石油资源。但准罗德里吉斯唔甲美国合作，唔做正确的代志，会因为安尼付出凄惨的代价。不过，罗德里吉斯强调，马杜罗有关是委内瑞拉的总统，爱美国赶紧放人，也否认伊有答应甲美国政府合作。This looks like it will not fundamentally change what's happening in Venezuela. This is not a clear triumph for democracy. It's certainly a terrible undermining of the rule of law. 不过，美国国务卿罗比奥初时强调，美军这个行动并不是对委内瑞拉开战，所以无需要经过国会同意。It wasn't necessary because this was not an invasion. We didn't occupy a country. This was an arrest operation. This was a law enforcement operation. 罗比奥指出，若准备改变美国甲委内瑞拉的关系，要先解决几个重要的问题，包含委内瑞拉袂当继续互中国、罗西亚、伊朗、古巴，还佫有黎巴嫩真主党的情报人员摕来当作活动的基地。委内瑞拉袂当佫互帮派成员大量迁入来美国。也袂当佫互毒品透过委内瑞拉对哥伦比亚流入去美国。委内瑞拉的国防部长罗贝兹初时批评美国绑票马杜罗翁仔某，国家的武装部队已经进入备战的状态，会保卫国家的自由、独立甲主权。公司新闻警员强编译。美国的美军对这委内瑞拉出手了后，因的行为引起真侪国家的反弹，特别是川的有一位幕僚，伊的太太呢，正伫咧社群平台顶头有搭一张印美国国旗的格陵兰地图，搁再引起丹麦和格陵兰地方人士的抗议。丹麦是要求美国唔通做这款无礼貌威胁。这是2025年9月，北约组织伫格陵兰进行联合军事演习，除了有格陵兰主权的丹麦，也包括冰岛甲挪威的部队参加。同款长期伫格陵兰驻军的美国，即届煞无参加这项大号北极光2025的演习，凸显美国甲北约的欧洲盟国伫格陵兰的问题有无共意见。We need Greenland from the standpoint of national security. And Denmark is not going to be able to do it. 到伫川普声明美国需要格陵兰的前一天，川普亲信的政策幕僚史蒂芬·米勒伊的家后凯蒂，伫社群网站打有美国国旗的格陵兰地图，大文敢若一个单字真紧，随伫丹麦国内甲格陵兰地方引起不满。丹麦总理弗瑞德里克森嘛大文应讲，美国想要提走格陵兰主权这个想法真正真含，伊要求美方随停止这种的威胁。随上为川普第二届入驻白宫以来，伊就一直强调以国家安全的理由，甲格陵兰要纳入掌控范围的立场。We need Greenland for national security. And if you take a look at Greenland, you look up and down the coast, you have Russian and Chinese ships all over the place. We need it for national security. We have to have it. 目前伫格陵兰的军事基地主要有2个，伫西北边的皮图菲克基地属有美国的太空军司令部，除了有会当互运输机甲战机起降的跑道，还佫有长程预警雷达，负责监控敌对国家的弹道飞弹，编制人力差不多150人。另外一个基地是西南边瓦近首府努克的联合北极指挥部，属有丹麦政府伊管辖，主要任务是海洋调查甲渔业活动的监控，相助人力差不多150至200人。针对川普政府真侪届指责丹麦对格陵兰防卫欠缺投资，丹麦政府2025年底就表示，会扩编所讲的极地巡逻部队，佮建造也是采购新型的军舰甲无人机，加强格陵兰的防卫。公司新闻戚家人编译。强版的果子袂甜，强求爱情袂圆。这既然关的有一对翁仔某，讲会当替人斩桃花，用法术来挽回感情，事实上拢是诈骗，对受害者哄骗1000多万。这对翁仔某向依照家当早起顶罪来起诉，求刑8年。不过进前法院裁定，这对翁仔某呢以3万块交保。那这个翁婿说走路去到越南，已经该发布通缉啊。
庙边打真侪诈骗宣导的布条，爱民众细致，因为既然是这间庙边都是诈骗集团起点，检警调查姓刘查甫人甲姓黄的太太涉嫌用民俗专家黄天禄名利中心伪造为名义，公行斩桃花，以及一挽回感情的所心事，下属向感情无顺的男女诈财，涉嫌以宗教名义并透过不特定的网络平台来谎称具有法力的黄天禄大师专门针对男女感情及婚姻失和来协助改运我那个1万现金。因为两人诈骗的案件，被害者全国拢总府，按过国体检方调查了后，大部分是讲民俗信仰纠纷，连续得到无起诉处分。宜兰地检检察官郭天如发现有问题，启动侦办追查。去年3月指挥检方将两人具体告犯，查出有被害者一摆被骗将近1400万。检察官第一波侦办了以后，有向法院申请羁押刘贤，为宜兰地院以3万元交保以后，刘贤随即就弃保潜逃。那目前本署发布通缉，会积极的查缉中。不过检方侦讯了后，姓黄查甫人3万交保，姓刘查甫人剩下，法院裁定3万交保，交保了就4年。根据了解，已经弃保都较越南。另外，姓黄查甫人交保了后，继续领被害者的钱，做先生多做的所费。生命拢唔相信啊，我哪相信生命啊？伊生爱命，拢无效啦。福建民众对这对翁某情形唔知影，不过对早期行为感觉真可恶。专检方最近定结，照加重早期顶罪嫌起诉姓黄查甫人，具体求刑8年，成合警戒核准。逃走的姓刘查甫人发布通缉，继续追缉当中。记者综合报道。有餐饮业者涉嫌利用 Hero Pay 协助境外扒劫集团洗钱，已经有300多亿。北检今日侦结起诉35个人，其中这涉入的负责人共求刑9年6个月。另外，伫台中呢，检警也查到一个姓陈的主嫌，伊成立18间的龙头公司，替线顶的扒劫网站洗钱超过10亿。警方把门撬开，查到不法的据点，因涉嫌对这保育平台提供缴给独大家出入境的服务。警方分析几路路，抓到不法集团成立的18间龙头公司，台面上经营合法的买卖，实际上是找人做介绍、相片查接，建立名叫做台湾赢 TWW 支付的第三方支付机制，替线上56家庭保育集团服务。该集团分工缜密，除了另外成立广告公司，并配合会计师事务所。同时架设完整的人头公司网站，建置货单系统，以自动产出与金额相符之虚假出货单，佯装合法交易供检警查核。4单的主嫌犯顶人，家己建立第三方支付软体，协助洗钱，每一条钱抽2%佣金，正半年洗钱金额超过10亿。这么案件侦结，检方依照洗钱扒劫等罪嫌，总共起诉9个人。另外，真有名的餐饮业者明香园冰室加东印快刀手的负责人，被指控利用餐厅的名做所在从事不法，唔但成立扒劫网站非法经营，也佫开发第三方支付工具 Hero Pay， 替因家己一个境外保险集团洗钱，金额有到306亿。检察官依洗钱、意图盈利赌博等罪嫌，依法起诉罗姓被告等35人。并针对6名主嫌具体求处有期徒刑5年至9年6月以上之重刑，洗钱金额306亿余元。餐饮业者斗相共洗钱，总共35个人被起诉，有一寡被求处动刑。这嘛愈来愈多第三方支付和犯罪集团摕来洗钱，要安怎有效管理，相关单位就要注意。记者综合报道。有立委接期讲，这买厝的新青安政策推动了后，去年违规案件超过8000件，金额大约是1亿8千万，甚至50岁以上的高龄族群占新青安贷款案件5%，一年赚超过200万的人有8%外。那这财政部的政务处长黄清华就表示，会继续检讨，也会研究相关的制度。新青安今年7月要到期，不过在实施这段期间，有立委发现新青安携带案件内面50岁以上的人有7000多户，占5%，而且年所得超过200万以上的高所得者也超过1万户，占8.27%。
到去年底查做有超过8000件违规，金额差不多1.8亿。当然是希望这个方案能够继续实行，帮助青年们购房。但是要是有人滥用的话，那我觉得有些地方可能法条上需要检讨。家里其实如果已经有很多房子的话，你就不应该开给他们那些青年的人头去买更多的房子。而即马新青安贷款申请的条件，就要满18岁，借钱的人本人、配偶甲伊的未成年子女名下拢无自用主体，而且新青安只敢会当先贷一遍。因为申请新青安无限制年纪、无限制收入，也无限制是毋是第一遍买厝，所以有一寡人先甲家己的厝卖掉，结果来申请。就人讲条件设定敢有合理？我们现在也在积极跟相关的部会积极的检讨，在检讨，因为卓院长已经有讲说不会照旧的一直积极的实施，未来要怎么用什么方式来呈现，我们正在研究。就惊讲新青安无去帮助到第一遍买厝的人，颠倒甲厝价有关，甚至有一寡少年人变做人头户，出现套利的空间。孤单正义团体讲要检讨新办的条件，帮助他只差临门一脚的首购族。你接受了我的帮助，你这个房子就是要拿来自住。如果不做自住的话，我会有相对应的，要把你过去拿到的补贴要全部还给政府。民间团体认为，新青安政策就要强制要求借钱的人买的厝要家己住，也要限制几年内袂使转卖，才能互公共补贴资源，真正帮助到未买厝家己住的少年人。记者综合报道。自2024年，台湾的离婚率有2.28%，亚洲排第2位。这立法院法制局最近也提出报告，建议台湾会当使用离缘冷静期降低国内离婚率。大家登记结婚的新人，甲亲戚朋友做伙翕相，看了真欢喜。就算已经行超过10年啊，要是笑讲选择结婚，要是需要勇气。我们在一起13年，13年，对，冲动，对啊，因为他想放婚假。登记结婚唔免半日的时间，也若协议离婚，同款只要2个证人签名，去户政事务所办理就会使。根据资料，2024年亚洲国家的离婚率，中国有甲2.56%，台湾排第2是2.2%，比附近的国家南韩1.8%、日本1.5%还佫较悬。伫每1000对结婚的人口内底，都有10.5对离缘。立法院法制局最近提出的报告，以南韩30天离婚考虑期制度做例，建议修正民法，引进离婚冷静期的概念。如果是走判决离婚的话，前后大概会历时6到12个月。那如果走协议离婚的话，最快的方式1天内就可以完成。因此呢，如果假设在协议离婚这边加上一个所谓的冷静期，是否可行呢？我个人认为是有可行的，是因为呢，如果避免未来有些年轻的配偶他在冲动之下，在1天之内就完成了所有的事情，就直接变成从结婚变成到离婚的状态。除了南韩、英国、法国、新加坡、中国，拢有类似的概念。不过，立委嘛提醒，无调到表面的数字，看到是会当降低离婚率。不过，无相关的配套，核心的问题要是无法度解决。所谓的冷静期是希望他们做什么，总不会是说2个人就是冷静期，只是时间感过去而已。目前的话，好像有听到就是说希望婚姻咨商，并不是说劝和还是劝离，重点其实应该是让双方搞清楚自己目前在什么位置，目前的情绪状态。为第一线来观察，台北市咨商心理工会理事长表示，冰冻甲沙笑并不是一天造成的。若创帮想要去离缘，一般拢是问题已经累积真久啊。若真正引进冷静期，伊建议判例会当好好运用咨商的机会，用无同角度来观察，为家己嘛为家庭做上好的安排。记者综合报道。抢救照镜化婚姻县政府对113年开始2年6亿的补助，成功增加1倍婴仔出世，一年有11000外婴仔。县政府宣布，115年开始生到第3胎，一胎就对3万增加到10万块的补助，也拿中央政府的补助同款继续领。这位食小姐28岁，已经有2个囡仔，下个月要生第3个，拄好会当领婚姻县政府增加的生育津贴。为第3胎开始，每一胎补助10万块。就是很开心啊，就是觉得很幸运，就是在这个时候怀第3胎，就是拿到的补助又更多这样。对，很开心，很惊喜啊，就是对，有点意外这样。后面还有一些教育费啊什么的，也是一个庞大的一个支出，我觉得不会为了这个10万块再冲动。
为了影响少子化，要增加县内生育率，云林县府为113年启动2年6亿生育补助的计划。统计113年甲114年出世的人数有甲11400多人，比往年加1倍。为了鼓励生育，115年推出第3胎开始补助10万块。如果愿意生到第3胎，对于我们整个国家的这个人口数会正成长。我们不是在整个经费上非常充裕，但是呢，我们回归到原来第1胎到这个第2胎还是维持3万块第3胎以后就是领10万块了云林县府表示，去年全国出世的红婴仔人数无甲11万人，是真大的国安危机。面临少子化的情形愈来愈严重，希望透过增加补助，会当鼓励云林县民生囡仔，而且县府的补助甲中央的补助两边拢会使同齐领。记者综合报道。中兴大学呢，最近伫校园内面设一个顾婴中心，今日正式开始。这是国内头一间国立大学有附设托婴中心，一开始60个名额已经收订了。足侪囡仔伫咧教保员的陪伴伫外口，生甲足欢喜的。国立中兴大学为着满足校园员工的顾囡仔的需求，伫咧校园内底设托婴中心，1月初5起购。中间休息的时候都可以来看一下小孩子，会对他的安心在这里的教学、研究、服务、行政会有很大的帮助。那万一有什么问题，也都可以来就近就是看看小朋友到底怎么了，所以我们就可以很安心的上班，不用很担心说我们还要跑到好远的地方去接小孩。中兴大学表示，校园内底教职员有1/4拢是女性，其中有足侪老师的，因为工课无闲，足歹顾囡仔。校园除了予有薪的，还佫有由2岁以下囡仔的老师会当减少上班的时间，佮规划这座校园内底托婴中心，拢总招60个，是头一个国立大学有设托婴中心的。目前师生比是1:4，比即马法规规定的1:5更较好。希望女性员工会当安心上班，而且提供友善有囡仔的环境。卫福部跟劳动部的一个政策，所以他们都有相关在硬体设施方面的补助准公的方式，意思就是说，如果他送孩子来收托，那每一个月我们会补助14400的托育费用。社会局表示，除了中央补助硬体，市府嘛会予家长饲囡仔补助来个负担减价。目前全市公托已经有48家，嘛会继续筹设。也那负责经营的团队表示，顾囡仔人才不足是未来有囡仔环境最大的挑战。它的成长是一个非常快速的算一个产业吧所以在市场的一个托育人员的供给上其实我们也面临到一些压力跟困难啦。校方嘛表示，目前营运方式是采委外经营，今年包括14个校外囡仔已经满，以后招生若是有名额，会以招校园内底职员的囡仔优先，再开放职员的孙仔，还有一般民众来申请。公视新闻林建生、王良涛台中报道。这个冷气团呢要过来，千万唔通挂这无事牌，旧衫袖啊，就赶紧摕出来。讲到这强烈的大陆冷气团呢，昨虽然有减弱，今仔日有小可回温啊。不过今仔下晡开始呢，又有一阵强烈大陆冷气团落南到位，这温度会开始降，一直降。拜2到拜5呢是真寒，透早可能是只有10度左右。若较空旷的所在呢，是干那7、8度啊。但有可能是入冬了后会透一阵寒流。拜一即天是24节气中的小寒，俗语讲小寒大寒并马鞍，意思就是讲伫咧小寒即天若有够寒，就会当甲一寡海棠的软寒死。春天报产的时，虫害就会较少。若照这几日的天气来讲，应该是透冻啊。气象署指出，虽然礼拜大陆冷气团减弱，不过拜一透早受到辐射冷却效应的影响，各地体感的低温拢增加。新竹关西佫出现6.5度的低温，日时开始回温。不过拜一下晡开始，各另外一波的强烈大陆冷气团落南，暗时开始变天。今天白天的话呢，我们刚才也提到，上午都还是属于比较稳定的一个天气。不过下午开始呢，桃园以北会出现局部性的短暂雨。今天的晚上到明天之后呢，是整个水汽最多的一段时间点。
气象署指出，这波强烈冷气团会对拜二挂到拜五，其中上寒的时间伫咧拜二到拜三，这2天受到冷气团加上辐射冷却上重的影响，各地体感低温伫咧10度左右，况且地区的温度会搁较低。气象署无排除这个冷气团会转做入冬以来第一波寒流。这波冷空气预估的强度也是来到强烈大陆冷气团哦，最低温的时节点呢是落在6号的晚上到7号的清晨，台北站的强度我们还是预估是强烈大陆冷气团的一个情形。不过因为有辐射冷却作用加持之下，可能温度会更低，不确定性比较大。气象署提醒，刷落来这波冷气团真有感觉，日时虽然会有日头，不过唔通去予日头光骗去，温度较低，是打冷的天气形态。2000公尺以上的关山拢会降到0度以下，不过因为水汽无够，落雪几率较无悬，要落雪恐惊有难度。记者陈选王志光台北报道。高雄初五透早5点外，这天顶熊熊伫咧闪星光，有民众认为讲是雷公死啦。那气象署是讲这是火流星，真侪县市拢有看到。台北天文气象站就讲，这火流星是直接出现，不过亲像这粒遮尔光的，确实是真罕见。一阵闪光对天顶滑落来，熊熊规个天拢正做青色的。初五透早5点21分，高雄寿山、基丁、莲池潭3大景点的即时影像镜头，拢记录到同款的画面。原地民众拢叫是咧死呐，后来斟酌甲看，发现那像是流星。不过那会遮光，尾啊遮长，大部分去网络发现，那高雄包括台中、南投、屏东、花莲、台东，拢有看到这粒流星。长期推出天文教育的时势地讲，这是一粒火流星。很亮以外，它特别的地方在于，它火流星造成的烟尘在大气中持续了超过3分钟，这么久的烟尘持续时间是比较罕见的。对屏东湾就国小的流星监视器看个愈清楚，一撮快速的青光过后，伫天顶留下一条白线，大约3分钟久才消失无快。台北天文气象站讲，对伊的速度甲光度来看，这粒火流星应该有篮球遐尼大。最近当是上旱期做流星雨的观赏期，这粒应该是其中的一粒。只要是亮度大约达到-4等以上的，我们就可以称作火流星。有的是偏白色，有些就是偏绿色。如果是镁元素比较多的话，它燃烧的过程中主要就是以绿光的形式。台北天文气象站表示，火流星平均逐个月会当看到2-3粒，不过要亲像这粒遐光遐大的，确实无济。爱看天星的民众，刷落来车闸也阁有木星冲。这时地球甲木星离上近，是今年观赏木星上好的时间。记者李新武、柯秉哲、柯家族、柯兆勇综合报道。有遮侪人下班了后，拢袂赴登去倒粪扫，变甲真无方便。北部地区呢有出现8台粪扫收集机，24点钟收粪扫，民众就唔免绿这粪扫车。不过处理1公斤的粪扫，民众爱开22块。业者强调讲，这清运粪扫成本本地就真悬。家闸门开开，规包粪扫等入去机台，付钱了就会使。家庭粪扫逐工拢有，免烂蛋，国检个环保甲方便。是真侪人头疼的民生问题。现代人生活忙碌，不少人下班就已经错过了倒垃圾的时间。有业者呢就推出像这样的垃圾收集机，主打24小时倒垃圾，引起讨论。粪扫收集机主要是讲唔免等粪扫车，唔免用专用的粪扫地下，也有智慧管理。用冷藏系统，让粪扫无臭味。机台内面的粪扫若到80%时阵，就会通知人来载。不过，这个拿伫台北市采8台。我觉得使用率有点太低，都没有人知道有这种东西啊，也没听过同学他们讲。可能就可以再增加多一点。厂商讲，因为所在租金悬，分段系统24点钟久伫咧运作，也有成员的成本一年比一年增加。自2026年开始要起价，对本来的0.5公斤8块起到11块，而且成本的考虑也影响拓展设备的速度慢，也有无法度普及的上大困扰，所以营运的压力真大。另外，苗栗正确回收也是重点。有卖场业者自2024年开始，全部拢采用再生塑胶生鲜肉盘。另外，也进行新鲜托盘回收计划，结果转化成这再生材料。要超市业者伫北中南门市采智慧回收机，因机器便是回收物的种类，会当回收 PET 塑胶杆啊、阿鲁米的管啊，也有电池。一个新的回收通路，我觉得可能它受到监管
会比较严格，说明是比较有能力真的去做 recycle。对人体可能有潜在忧虑的这些化学物质，它就会不断的移转到下一个这个再制的产品里。应该用更加有利于重复使用，就像是玻璃瓶这样子的一种包装的饮料包装的这样子的贩卖方式。环保团体讲，回收当然真好，不过只要是使用煞就单调的物件，就可能让人单调变做粪扫。所以上好的方式也是自源头就减量。记者综合报道。2026年过年特别节目 VR 由文化总会举办，今年已经是第4年了。这节目对文化、音乐及设计内容满满的台湾元素，打造属于台湾人的2.9暝节目。文总也邀请无同世代的艺人做伙来演出，就是希望会当打造一个对9岁到99岁民众拢有共鸣的过年节目。你就搞好啊表演，我跟你讲，过年的时阵我无干嘛，我即摆先忙了。演艺界自请艺人苗可丽叫台湾男团 Arkiss 爱好好啊表演，互大家笑甲变过。2026年由文化总会举办的过年节目 VR， 伫2.9暝的放送，希望打造一场属于台湾人的大型2.9暝节目，邀请32组的艺人、47位的运动选手、600多位的学生共同来参与。我们想要打造一个属于真正台湾人的除夕夜节目。老实说很难，但很值得。很开心。我们真的已经要进入第4年了。这届主持人Sandy是第4年接活动，伊讲节目的设计、文化和音乐，拢有满满的台湾元素。为着要让阿公阿嬷和孙仔会当坐斗阵看电视，这届 VR 也希望打造一个9岁至99岁拢有共鸣的节目，陪伴无同世代的民众过好年。每一当过年的时阵哦，大家拢咧烦恼讲，要食啥物菜啊，要讲啥物好话，但是今仔日免烦恼，阮拢已经甲你传便便啊，饭食了啊，来看好看的节目，几年就会顺顺利利，足有福气的。为着要带观众回去较早的歌厅秀，感受70年代过年的气氛，苗可丽和柯孝顺2人斗阵打造一场众家夜总会，邀请歌手罗时丰、孙淑美等台语歌手来感受年节的气氛。包括伊的场景，应该嘛是有针对咱较早过年的时阵的迄种。氛围，台语我白讲，迄种氛围气氛啊，迄种气氛，真正就是厝边头会招来大家吼同齐报道，然后呢唱歌开讲。VR 节目伫2.9暝暗时8点到12点，会伫咧公司台记台放送。文总邀请大家开电视、食团圆饭，配节目斗阵过好年。记者陈选王志光台北报道。咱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今日台北桃园新竹对11度到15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12度到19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12度到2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3度到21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0度到16度，也个未来3天气象。新闻最后提醒咱观众朋友变寒爱注意身体健康，也感谢您收看今日夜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